弟兄姐妹平安，非常高兴在地震之后我们还能见面啊！感谢主，让我们可以一大早来敬拜我们的神，好不好？我们请起立，我们一起来唱这首歌《以马内利》。以马内利就是主与我们同在，主与我们同在是多么的好，不管是怎么样的环境，有主同在，我们心就可以自在。我们一起来唱，来。我们一起开口来祷告，1、2、3，起。
哈利路亚，主，我们感谢你，你是万王之王，你是万主在主。主啊，在这块主啊上是唯一的宝岛，是主你所创造，是主的名。主啊，你知道我们实在很多时候不美丽，主啊，因为我们得罪了，主啊，我们以夜神来敬拜主，让我们得罪你，求神去赦免，也光照这块土地和人民，主啊，让我们能够回转来归向你，主啊，使这块土地真的是可以为你的荣耀主的心灵的城市讲话。谢谢，哈利路亚，主，我们感谢你，谢谢你爱台湾，使台湾有这块美丽的宝岛。主啊，这美丽不是因为环境而已，这美丽是要因为主你爱我们，你拯救我们，使这块土地的人民都能够回转来归向你，以至于主啊，你就医治这地，主啊，你就来拯救这块土地的百姓。主，在圣诞节期，主，我们更是需要主，因为台湾全世界，主啊，感觉是在黑暗中没有前途，但是主，你来拯救，主，你就是光，你光照我们，使我们有盼望。谢谢你，你用你的话语来应允我们，你所应允的没有一句话是落空的，你必要应验。谢谢主，我们这样祈求祷告，奉耶稣基督的名求，阿门。我们也持续来为有需要，这是主是在意的，你的需要，你的身体，你的各方面，神都在意。我们一起来领受神的话，好吗？请。它使草生长，给六畜吃，使菜蔬发展，供给人用，使人从地里能得食物，又得酒能悦人心，得油能润人面，得粮能养人心。这称为我名下的子民，若是自卑祷告，寻求我的面，转离他们的恶行，我必从天上垂听，赦免他们的罪，医治他们的病。亲爱的弟兄姐妹，主知道你这些的需要，全面，你没想到的，他都已经为你预备恩典。好不好？你勇敢的凭信心到神的面前说，站起来说，主啊，我需要，我真的很需要，我自己一个人力量不够，主你差派那天君天使，我们的长老，我们的牧长，他可以到你面前成为你的支持。如果你有这些的需要，你需要有人为你带到的，我们等一下祷告的时候，请你就可以起立。好，弟兄姐妹，你有刚才那些需要的，你需要有他的，就请你起立。我们一起到神的面前，求神来带领。1、2、3，请需要的请起立，我们开口来祷告。哈利路亚，主，我们感谢你，主啊，你知道我们人的需要，主啊，你知道你的话语没有见是落空的，主啊，你要你的百姓，主啊，你要你所爱的每一个到你的面前，主啊，来倾心属念，你要我们这样专心来仰靠你，主啊，因为你的爱是带来完全的医治，主啊，你也来使人跟神来适合，主啊，你更是我们的支持跟引导，求神来带领，主啊，求神让我们经历你是行神迹奇事的主，我们的软弱，主啊，我们恳求你，让我们得以刚强，因为这是你的应许，主啊，抓住你的应许，我们就是到你的面前，知道你的垂听。哈利路亚，主，我们感谢你，谢谢你爱我们，再次确定告诉我们，主啊，我们若是有信心，将一切的忧愁带到交托到主你的面前，借着我们的祈求祷告，感谢主啊，你就要在我们身上与我们同在，成就一切那不可能成就的。主啊，你要赏赐一切出人意外的平安。主啊，你要医治那大能，要充满我们，充满你所爱的儿女们。主啊，以及我们所关心的家人，因为主你就是爱。主啊，你的爱带来完全的医治，带来完全跟人跟神的符合。谢谢你成为我们支持，也引导我们走你要走让我们的路，那真道。谢谢主，奉主耶稣基督的名求，阿门。我们一起要来为主日来守望祷告，我们一起来领受神的话，请。耶稣说：“妇人，你当信我，时候将到，你们拜父也不在这山上，也不在耶路撒冷。你们所拜的，你们不知道；我们所拜的，我们知道。因为救恩是从犹太人出来的，时候将到，如今就是了。那真正拜父的，要用心灵和诚实拜他，因为父要这样
成为主的有用的器皿，不气馁。求神来帮助今天的收纳主日还有志工训练，还有我们的儿童牧区这个艺术圣诞节，主求神来带领，因为这算起来福音的朋友社区进来到我们教会，今天这个主路有300多位。所以，亲爱的弟兄姐妹，我们今天每一个人都是宣教士，我们非常需要有人帮忙摄影因为我们所有的同工都用上了，我们非常需要帮忙，有人招待，尤其是下午1点到2点，有100位的以上的家长会在这里，第一次跟我们见面，求神来带领我们。如果你愿意，你都可以留下来。当我们里面的这个一起参与的，也让他们觉得被激励哦，我们也为第6区的这个历次长老、小组长全家里跟陈宏满，他们组长跟组员，求神亲自来带领，好不好？我们请起立，我们一起，我们到神的面前，求神来帮助我们在今天的主日，以及我们刚刚所为了教会的事工来祷告。1、2、3，请我们一起，哈利路亚！主，我们感谢你，谢谢你在我们的当中，特别是在主日是主所设立的。主你要我们专心地意到你的面前，因为主今天我们在梦面前所领受，要成为我们接下来7天的每一个时刻我们的力量跟帮助。主，我们感谢哈利路亚！主，我们感谢你，谢谢你的恩典，让我们得以在1个礼拜的开始，用祷告，主我们用全人、全心、全意在你的面前。主这个地方是奉你的名所设立的基督迦南基督长老教会。主，我们要在这里，主，我们要跟你相合。主，我们在这里要因着你呼召我们，要成为福音的出口。今天，谢谢你给我们这么多社区的朋友，主，让我们在这里能够引导他们跟主的爱来相遇。愿我们第6区我们的区长、小组长，主，求神你坚固他们的心，带领他们手所做的工。谢谢你，我们要用主祷文，我们要一起来祷告说：我们在天上的父，愿人都尊你的名为圣，愿你的国降临，愿你的旨意行在地上，如同行在天上。我们日用的饮食，今日赐给我们，免我们的债，如同我们免了人的债，不叫我们遇见试探，救我们脱离凶恶。因为国度、权柄、荣耀，全是你的，直到永远。阿们。他正考虑这事，主的天使在梦中向他显现说：大卫的后代约瑟不要他，竟然娶玛利亚做妻子，因为她怀的孕是由圣灵来的。她将要生一个儿子，你要给他取名叫耶稣，因为他将拯救他的子民，脱离他们的罪。今天是代降主日第3个主日，我们要点燃第3支蜡烛，这是牧羊人之主，提醒我们牧羊人听见基督降生的宣言，何等的喜乐！预言已经得到应验，人们引颈盼望的弥赛亚已经来临，所有热切寻求的人满心欢喜。寻求耶和华的人，心中应当欢喜，因为他是万王之王，万主之主。来，拍掌！因为他是万王之王，因为他是万主之主，唯有他从死里复活，我要敬拜他。因为他是万王之王，因为他是万主之主，唯有他从死里复活，我要敬拜他。欢喜呀！
我的主，我的王，我要敬拜他。哈利路亚，哈利路亚，耶稣基督他是主，因为他是主。哈利路亚，哈利路亚，耶稣基督他是主。因为他是万王之王，因为他是万主之主，唯有他从死里复活，我要敬拜他。万心要跪拜，万口要承认，耶稣基督他是主，耶稣基督。耶稣基督，他是主，耶稣基督，耶稣基督，他是主。万心要跪拜，万口要承认，耶稣基督你是主。万心要跪拜，万口要承认，耶稣基督你是主，耶稣基督，耶稣基督你是主。弟兄姐妹，请坐，抬起我的头。你按着我的命来认识我，不仔细的爱将我拥抱。你为我穿上公义圣洁衣裳，使我活出神的尊荣。你按着我的心来认识我，不仔细的爱将我拥抱。你为我穿上公义圣洁衣裳，使我活出神的尊荣。不灰心，不灰心。不伤感，依靠主必无所缺，全能神慈爱主，你用笑脸帮助我，我的力量和伸展，我的山在何东海，有谁像你扶持我，应允我的呼求。抬起我的头，仰望主耶稣基督，荣耀君王，我是为你奔跑。我要抬起我的头，高唱哈利路亚，大声宣告，一声靠主的神。你按着我的命来认识我，不仔细的爱将我拥抱。你为我穿上公义圣洁衣
全，全能神，慈爱主，你用笑脸帮助我，不灰心，不散漫，依靠主必无所缺，全能神，慈爱主，你用笑脸帮助我，我的力量和拯救。我的山在何高台，有谁像你扶持我，应允我的呼救？我要抬起我的头，仰望主耶稣基督，荣耀君王，我是为你盾牌。我要抬起我的头，高唱哈利路亚，大声宣告，一生靠主的生我要抬起我的头，仰望主耶稣基督，荣耀君王，我是为你盾牌。抬起我的头，高唱哈利路亚，大声宣告，一生靠主的神。大声宣告，一生靠主的神。大声宣告，一生靠主的神。赦免其过，遮盖其罪的，这人是有福的，因为耶稣给了我们自由。静静地来到你面前，在你爱中我心安恬，求你安慰我破碎的心灵，用你话语医治我生命。你将忧伤变为喜乐，将我软弱变为刚强。耶稣，因你，我从新的力量，从忧伤中我的释放。耶稣是你给了我自由，你流宝血成为我拯救，在你眼里我看到温柔，有你安慰陪着我泪流。耶稣既是我一生追求，我已选择跟随不回头，在你爱里我没有愧疚，你赦免我罪，使我完全的自由。静静地来到你面前，在你爱中我心安恬，求你安慰我破碎的心灵，用你话语医治我生命。你将忧伤变为喜乐，将我软弱变为刚强。耶稣，因你，我重新的力量，从忧伤中我的释放。耶稣是你，耶稣是你给了我
安慰，陪着我泪流。耶稣，你是我一生追求，我已选择跟随不回头。在你爱里，我没有愧疚，你赦免我罪，使我完全的自由。耶稣是你给了我自由，你流宝血成为我拯救，在你眼里我看到温柔，有你安慰陪着我泪流。耶稣，你是我一生追求，我已选择跟随不回头，在你爱里我没有愧疚，你赦免我罪，使我完全的自由。主，我们奉领你一同聚集敬拜，来到你施恩的宝座面前，因为你来就是要将你的子民从黑暗当中拯救出来。主，你的名是以马内利，是那彰显上帝与人同在的爱，让我们能够用信心来寻求你，让我们能够大大张口来呼求你。当我们大大张口用信心来呼求，你就必大大充满你的恩典在我们当中。主，你的恩典已经降临，你的圣灵也应许给我们。主，我们领受你救恩的人，我们要宣布那喜乐的信息将要进到我们的生命当中。让我们在这代降节的第3主日，我们分享福音，使人得着福音的喜悦。每一次的敬拜，透过你的话语指引我们人生的方向。每一次的敬拜，当我们用信心大大张口领受你从施恩宝座降下的恩典时，我们就必充满你的恩典。我们要成为你恩典的出口，成为你恩典的管道。愿你赐福，愿你同在。祷告靠耶稣基督得胜的名求，阿们。弟兄姐妹，大家平安。我们进入到代降节的第3主日。我们当中不知道有没有第一次来与我们一同敬拜的弟兄姐妹？没有，如果没有，我们来看周报的消息。我们今天就代降节第3主日，也是松大的松年大学的主日，在第2场礼拜当中，我们举行松年大学的毕业典礼。这个程序我们放在第6页。今天下午1点半，我们会在8楼会议室来召开前瞻规划小组的会议。请2021年度这些的同工一起来参加。那我们要规划未来在新堂还有在教会的一些需要做一些的规划整修弟兄姐妹为我们这些同工来带导让我们有从神来的、上帝来的智慧。我们的明年周报的封面由黄思瑜姐妹所设计的明年会用这样的一个图案那再加有爱你幸福我们看到在这个图案里面有神、有上帝为我们的中心，那我们的生命不断的从好像小小的不断的成长所以我们属灵的生命要不断的成长
让你的爱也不断的成长，成为一个分享爱的人。我们2021年的配合我们的主题找到幸福这个福音月历已经到，请你向你的小组长来领取。如果不知道你的小组的请你向苏青或是文成长老来领取。那如果你加购的一份是100块你有一个房子2个房子你就领几个愿上帝来赐福我们。我们2021年全教会及祷告会的操练的指定用书是思念神的名那本来一本是238 200多块那成人牧区有补助你可以向你的小组长登记，一本是150元，我们一起来操练，一起来认识这位上帝，他有好多这样的一个属性让我们一起来认识、操练、祷告，来亲近神。我们传道部所规划的圣诞节的活动从今天开始这个儿童牧区也有这些的活动。那在第7页那特别是我们10月24号、25号会到青埔的星光影城做福音初级。24号、25号需要志工，24号已经额满这个志工已经满了嘛那还有25号需要有我们的圣诞老公公的志工。当天下午3点会有从教会安排交通车，还有备晚餐，名额有限请我们赶快到1楼公布栏来登记大概3点会出发，那5点到7点是在青埔星光影城那边有这样的一个活动请我们一起来参与。我们如果有购买口罩的已经到货在9点半到1点半当中请你自备袋子到1楼向梁主任姐妹来领取。那孩童口罩厂商还在制作当中，预计12月27号来领取。我们的年度即将结束，那如果你是用刷卡的来奉献，请在12月20号前来刷卡奉献。20号以后我们就都用现金来奉献那我们定于12月31号来关账请各位弟兄姐妹来配合。那我们儿童牧区在12月20号也会在星光影城那边来做有一圣诞树这样的一个 STEAM 大挑战需要有一些的志工那我们也欢迎邀请我们的朋友有爸爸妈妈、小朋友一起来参加来过这样的一个不一样的圣诞节。那社区事工我们一样就是会有在那边摆摊那需要招募数名的志工所做的老师，在现场我们会教这些的市民一起来欢庆一起来做手作。那12月18到20那1点到晚上的6点。那12月24号到27号，礼拜4到礼拜天下午1点到6点那当天都是12点于教会出发那教会也会安排这个交通的工具，欢迎大家到1楼来报名参加。那我们就儿童牧区在20号的活动下午4点到5点半那我们需要招募40位的志工，带领小朋友及扮演圣诞老公公，欢迎大家到1楼志工队来报名。我们有很多都是可以让我们一起参与的这个也是因为我们有办手机的课程训练。那这个摄影的地点就是在星光影城，你在这边照没有办法参加这个比赛一定要到现场到星光影城那边
参加，就是你有照你的作品你就可以参加有奖摄影比赛那收件到明年的1月3号为止，欢迎我们邀请我们亲朋好友一起来参加。那我们透过这样社区的事工我们也透过冬令营，只有50名的名额像今天我们的这些的活动名额只限100名，但是已经超过有260几名进到教会，等一下就是到楼上这样所以我们每次我们夏令营、我们冬令营很抢手的所以先给我们的会友先优先的所以已经有这样的咨询，不要到时候说牧师我们没有报到，可不可以特别通融抱歉真的是只有50名而已这是冬令营，那早鸟价是2000块那代办会这个是2500早鸟价是2000块含午餐请我们直接上网去报名，只有50名动作要快。我们在2021年开始，我们也会对职场的这样的一个开放讲座爱幸福，那邀请青壮年的职场人士来报名那同时段可能他要参加，孩子要送到哪里我们有3个，就是有打击乐，有奥胡的这个律动还有科学的这方面，所以同时在这个时段那有备晚餐是不是？对。那时候如果带孩子来，他有孩子的活动，那我们这个在职场大概30、50岁这个我们可以来参加不一样的这个职场的讲座那我们都会邀请很多这些在职场上很有名，而且就是被祝福的上帝大大使用的这些职场的人士那一起来跟我们分享，让我们生命活得更丰富、更丰盛好，这是以上的报告，请我们就看我们的时间一起来参与，我们一起来念今天的金句，念2遍，一起来。喜乐的心乃是良药，忧伤的灵使骨枯干。箴言17章22节再一次，喜乐的心乃是良药，忧伤的灵使骨枯干。箴言17章22节，我们预备心来奉献，奉献是基督徒感恩的表现，出于甘心乐意，多种的多收，少种的少收。那如果你不明白奉献的意义，你可以用祷告来表达你的感恩，不用勉强。我们一起用这首诗歌来献上我们的感恩，献上感恩的心在神面前。献上感恩的心归给至神全能神。应当赐下独生子，主耶稣基督，献上感恩的心归给至神全能神。应当赐下独生子。主耶稣基督，一起赞美。如今软弱侧翼的刚强，贫穷侧翼曾不住，都因为主已成就了大事。如今，软弱侧翼的刚强，贫穷侧翼曾不住，都因为主已成就了大事，感恩。感恩，感恩。
不种也不收，你却养活它们。主，你说我们比这些麻雀贵重得多。主，谢谢你这样爱我们。我们也纪念我们得获财的力量是从耶和华而来。所以今天我们将我们的金钱、我们的时间、我们的才能，主啊，还有我们的全心，都献在你的面前。愿你来悦纳，分别为圣。这样祷告，奉靠耶稣的名祈求。坐下，彼此祝福说：上帝的话语使你欣喜望外。上帝的话语使你欣喜望外。上帝的话语使你我欣喜望外。阿妹亲爱的弟兄姐妹，我们就来看上帝的话，让我们欣喜望外哦。我们来今天要看路加福音1章39到45节。路加福音1章39到45节，在读39节、45节以前，我们先稍微前情摘要，那么我们等一下就会很清楚。今天的经文会提到有2个女人的对话，而这其中的一个女人呢，她是在第1章的前面，她有讲到有一位这个祭司她的名字呢叫做撒加利亚，她已经很多岁了哈，有点类似像这个亚伯拉罕一样。可能生不出来，或者他一直都生不出来。但是呢，他太太一直很想生。那有一天，上帝就来告诉他，你将生一个孩子。他们实在不敢相信然后但是呢，真的以至于他的太太呢，以利沙伯怀孕了真的怀孕了，哇！他们当然是很高兴。那在这同时呢，他的表妹，也就是圣诞节我们会常常提起来的一个女人，有福的女人。她叫做玛利亚，她还没有结婚，但是她已经跟人家已经订婚，以现在的话语叫做未婚妈妈。在她有一天，天使告诉她你将怀孕，从圣灵怀孕，怎么可能？不可能！有牧师上个礼拜才讲，但是我们现在医生就会知道说，有可能，就是冷冻的胚养这个受精的这个胚胎，但是那时候不可能。但是这个未婚是很危险的，因为会被用石头打死，因为他们犯了奸淫罪。这个未婚的玛利亚，她知道这是神的心意之后，她怀着这个盼望说：“我愿意，若是主你说的，我愿意。”但是在她愿意的时候，心里有时候还是会怎样？这确定是神吗？确定是神吗？我们的神告诉他说：“我是以马内利的主，我知道你的心，我知道你有时候还是会有点担心，因为怀孕的时间真的很长，你又被人指指点点很长，你心中有很多的可能。圣经虽然没讲，但是今天经文一开始就会讲，玛利亚急忙因为她已经知道她的表姐好像跟她一样是不可能的，但是从神那边得着了这样福分。”所以这就是前情摘要，我们就要来看今天的经文。好，那我们一起来读39，我们大声起。那时候，玛利亚起身，急忙往山地里去，来到犹大的一座城，进了撒加利亚的家，问以利沙伯安。以利沙伯一听玛利亚问安，所怀的胎就在腹里跳动。以利沙伯且被圣灵充满，高声喊说：“你在妇人中是有福的，你所怀的胎也是有福的。”一入我耳，我腹里的胎就欢喜跳动。这相信的女子是有福的，因为主对她所说的话都要应验。阿们，感谢主音乐牧师突然不是被消音因为我的是那个修订本，但是我的和本把它照在手机，可是你就知道手机就是不可靠，对不对好，亲爱的弟兄姐妹，我们今天要看到一个有福的妇人，她领受神的应许就是这样，快要到了，你现在看不到，但是就要给你了，这才是应许嘛。那今天就应验了，特别由音乐牧师来讲这个道，是神要
许我们欣喜往外的这样的喜乐。我不知道我们有没有去过哥本哈根的一个博物馆？这个博物馆里面有个很有名的基督与12门徒。我有一个很好的朋友，他每一次都是会工作几年，然后去自助旅行。然后他这次回来的时候，一直跟我讲说：“哎呀，不值得！我去看那个土做的，因为这个丑巴巴的。”因为他在博物馆里面，他就说：“哎呀，真是讨厌！我这个太不值得。”后来他在网络上他看到一个什么？有一个地方跟这个一模一样，同样一个作者做的、制作的这个雕像一样是基督与12门徒，只是他不是人做的。哇，那是大理石做的，所以我这个朋友马上又精神来了，又有起劲了。对，我就是要这个这么闪亮的。亲爱的弟兄姐妹，土做的总是会土会归于土。土会因为环境，土被弄脏了。这个在教堂里面的大理石的一样，同样做着，但是它做2个不同的材质。这个大理石的材质是不管几个世纪，它仍然闪闪发亮，因为它硬的非常的硬，因为它像有永生一样。亲爱的弟兄姐妹，我们人是土做的，圣经是这样说。从我们现在也知道，我们到殡仪馆去，我们知道，我们不管再怎么健康，我们拿去那边烧以后，我们最后会变成什么？一样是一堆土。人就是土做的，我们归于土。但我们如果眼睛只看今生，这个时候我们会慢慢倒数的时刻将到的时候，我们有什么盼望？我们能够相信什么？我们能够喜乐吗？前几天的地震，你想到什么？如果我们今天没有在这里相聚，地震如果再大一点，我们还是归于我们只是土。那么在这个时代，我们要相信什么？有什么是可以让我们喜乐？所以我们要来知道，认识这一位，真的是可以使我们欣喜万外的上帝。他让我们在有限里面，我们这归于土的人，不，我们有那永生的盼望。人虽然有限，但是我们一个有永恒的渴求。那么有路去吗？有，这条路只有一个人可以带领我们在漫漫长夜中。或许你觉得漫漫长夜一定会过去，天总是会亮，就像昨天的夜晚，今天早上就亮，是吗？有多少人的人生一直都没有亮，一直在黑暗里？你是吗？我曾经是，我知道在座有几位也是。但是如果在黑暗中，我们觉得有盼望，我们知道天越黑，一点点星光就越亮。而我们的主在圣诞节的时候，他就是那个星光，那个星光就是引领我们一条路，是什么路呢？引领要我们拯救我们的路，拯救我们怎么样？因为人呢，就是自私自利自义，简单讲就是这6个字。从哪里知道？从创世纪第2章。本来上帝所创造的人这么美好，在园子里面什么样的树都可以吃，唯有什么？只有3个树不能吃嘛，所以他有交代他所创造的亚当跟夏娃。但是夏娃他呢，听了什么？蛇啊，蛇告诉他说：“哎呀，没有啦，哪里是？不一定死啦，是吗？人盼望什么？人如果只有盼望能看得见的。”我们可以知道，在你的右边，这个就是夏娃。他望着什么？他望着那个不能吃的，他望着那个，我吃了我会变很有智慧的，我吃了可以万事亨通的，我吃了以后我可以像上帝一样啊，多么美好！他仰望的是那个神说不可以，那看得见的，那意识的，也就是追求那个小确幸。追求那个看得见的快乐。亲爱的弟兄姐妹，一年牧师有一个名言，对吧？今年都知道，快乐就是快快就不乐。小确幸就是15分钟之内的快乐，那叫小确幸。那么我们是要仰望这个吗？还是要仰望着你们的左手边的玛利亚？她所仰望的是圣经说的，在她身上现在看不见，但是她有一盼望。他相信上帝的话，而且上帝应允他说：“我必与你同在，因为我是以马内利的
主，在或许漫漫长夜中，他会有喜乐，欣喜万味。为什么呢？他可能遇到很多困难，那为什么会喜乐呢？绝对不是蛇说的这样，吃下去就好。吃下去以后，这个女人就说：“那个神说，这树都不能吃，这园中的果子我们可以吃，只有一颗，那颗不可吃。但是这一句话里面，它有好多的谎言，至少有4种。但是其中最明显的，神绝对没有跟他说你不可摸，对吧？但是他讲把上帝的话做反，把它轻罪化了，免得你们死错。神说什么？必定死。亲爱的弟兄姐妹，如果我们只看到那个一时的快乐，快就不乐的东西，不好意思，不是免得你们死，是必定死。在这句话里面，在夏娃所说的这些话里面有4个谎言，你们慢慢找。至少现在我刚刚已经跟你讲2种，那夏娃所看到的都是神的拦阻，但是玛利亚所看到的跟以利沙伯他们所看到的却是上帝所给他们的应许。他们相信什么？他相信上帝与他同在，虽然他心里还会有一点不是那么确信，或者是跌到谷底的，但是上帝用7个方面来祝福他，甚至告诉他，今天读的经文就是神透过他跟以利沙伯的对话，上帝不是只有说，哎，我就与你同在了，你相信我就对了啦，然后神就走了，没有，神知道我们的软弱，他透过一而再再而三，有7个方面，有7个人跟他对话，他再次确定说是主啊，我所怀的胎是你所要拯救这世上的耶稣。甚至这个经文之后，尊主颂之后，还有西面，对不对？老人跟先知也祝福他。所以，亲爱的弟兄姐妹，我们的主与你同在，不是只有讲这样，然后人就走了，你自己面对吧。没有，神既然呼召你，他会用各式各样的方式，甚至于不同的人来跟你对话。所以，亲爱的弟兄姐妹，今天下午有将近100多位的家长会在这里，他们需要有人对话。那个对话就是引领他们可以知道人是有盼望，而在这个盼望里面，他还不知道的时候，没关系，有一个人是可以陪伴的。那么有人陪伴，我们就是可以欣喜万万。是的，我们的主让我们有限的人生、黑暗的人生，或许很厌世的人生，特别是年轻人没有前途。你看现在台北市这个所谓的这个国家办的租的房子，一个月租金要多少？4万多块，拜托，我的薪水都不到一半，你租一个房子。所以，亲爱的弟兄姐妹，只有主是有办法的。那么，我们要尊主为大，以主耶稣基督你说了算。你要我怎么做，主啊，我就怎么做。但是你会发现，我这样做以后会很苦啊。你明明这样讲但是我怎么照你这样说，但是我就很苦啊，我就在那苦难里呀。主啊，你不是说你要赐福给我100倍吗？你不是要赐福我，我是有福的人吗？是，亲爱的弟兄姐妹，如果你以神为标准，以主为大，这个过程中神负责，但是你要负责一件事，什么事？以神为乐。什么叫做以神为乐？如果很多人知道，音乐牧师祝人家生日最喜欢说生日快乐。以神为乐，你每一天就会喜乐。怎么说呢？以神为乐的意思是，神要你每天跟他的关系更亲密。主说他的喜乐是什么？你尊主为大，你好像觉得你只是敬畏他，神啊，你好像都不管我的心情。你知道我现在多累多辛苦，神知道。但是你要亲近他，你要在教会主，你要在密室里祷告，神绝对会把他的心意告诉你，你马上会很有盼望，很喜乐，马上你会很起劲。虽然现在很苦，然后我真的可以把这个吃苦当作吃补一样。我马上可以知道，原来我全力以赴在这个苦难当中，那个最重要的副产品是什么？这个是 Franco 说的意义治疗者，他是在犹太这个集中营里面，只有他妹妹没有死，他全家都死光。他在那么苦里面，他竟然可以活下来。
于是他发展了一个治疗法，叫做意义治疗法。他就说，当我全力以赴在那个苦难中的时候，那个副产品就是什么？意义。亲爱的弟兄姐妹，如果你现在正在苦难中，你正在被磨难中，我要恭喜你，你人生活得很有意义，而神也要让你每天喜乐，就是神要与你同在之外，神的心意告诉你，你跟神越亲密，以神为乐，你就会快乐。亲爱的弟兄姐妹，因为神要指引你的路，绝对不是要害你。你现在觉得苦，那是要祝福你。在我们的弟兄姐妹里面，有一位他也将要在那个爱心服务要分享。他曾经跟人家合伙做生意，但是一直赔钱。那他的股东就说：“哎呀，赔钱了，我们不要啦，我们都要退啦。”他心里其实很苦，但是他心里明明知道说神的心意指引他路，说就是要坚持做下去。虽然赔钱，但是当他跟神亲密的时候，他知道神的心意安慰他、扶持他、给他盼望、给他力量。他说：“好吧，你们要退吗？全部这个股我全部吃下来。”所以他后来变独资，本来他是合伙的，后来变独资。他独资以后呢，一个人要承担什么？赔钱要自己承担，对吧？但是赚钱怎样？自己承担，对吧？感谢主，他自己独资以后，每一天慢慢越来越赚钱。这个疫情他赚更大。他会分享哦，会在什么时候分享？爱幸福的时候会分享啊，在我们的当中，猜猜是谁啊？好，再来，不是这一位，但是因为我目前只有这个广告，但是这一位也是非常的生命非常被激励的，尊主为大，以神为乐，他每天能够盼望。好，所以亲爱的弟兄姐妹，星期五午夜场，星期五的晚上午夜场晚上夜晚，请你找你的福音朋友一起来，我们一起来爱幸福。是，当我们这样说，我们就知道，这个以利沙伯一听到玛利亚问安，他属怀了胎跳动，这个是一个神对他说的话，对玛利亚说的，玛利亚的心马上再次的确定，再次被圣灵充满。以利沙伯也一样。亲爱的弟兄姐妹，当我们彼此来分享神的爱的时候，我们都会有一股暖流。亲爱的弟兄姐妹，如果是爱，那是神从神来的，神要激励我们在那苦难中，我们仍然是有盼望，而且不只是玛利亚是有福的，只要相信的，你相信神应许的，我们都是有福的。主要对他说话，也对你我说话，他所应许的都要应验。阿们吗？感谢主，在我们这个过程中，我们真的是盼望的是主再来。地震也好，以后可能有的灾难也好，当主再来的时候，我们都是变成新的。现在的苦都是过程，现在的苦都是一个梗而已。什么梗？将来你要见证神。就像我们所邀请的这个爱幸福的医院的这4位，都是生命中有很多的苦难，神给他的梗，当他度过以后，或者是还在那个过程中，他都能够很喜乐，因为他知道神的心意，他是很有盼望的，他不会厌死，他甚至于知道神已经掌管这个外力所有的，不用担心，只管信靠神，因为外面来的不管强大的这个系统性的风险也好，亲爱的弟兄姐妹，这神所创造的这个系统，神最懂啦，不用怕。当我们以尊主为大，以神为乐，神就掌权。最近我上礼拜回去士林教听到一个见证，我心感动，因为他们也跟我们一样，就是那个关怀据点，他们有社区的这样那个长者来。有一天有一个长者说，一直哭说，他一直很想来教会，但是他儿子跟媳妇不给他，他儿子跟媳妇都是医生。我现在来了，他不给我生活费怎么办？亲爱的弟兄姐妹，什么时候我们父母会沦落到这个程度谁敢你好像会回到这样吗？我看到他真的很辛苦。结果后来有一天，竟然礼拜天他跑来了，坐在那边，然后结束以后赶快走。为什么？他说我儿子跟媳妇今天礼拜天竟然要去开医学会议，我赶快偷跑出来。亲爱的弟兄姐妹，苦不苦？大人大境呢，我不能决定吗？我的英华我不能自主吗？可以，神为他开路。
有一天他的女儿就带他妈妈来了，说牧师啊，我要洗礼。然后你确定你儿子，你有跟你儿子讲吗？他说我会讲，但是你帮我祷告，有一天我一定要洗礼。牧师说好，我为你祷告，先不要引起家庭的纠纷，你好好祷告，又跟你儿子讲。有一天，礼拜六，他就跟他儿子讲：“儿子啊，妈妈要去受洗哦。”他儿子看报纸，妈妈，那以后我们不同国呢？他妈妈说：“没关系，我会祝福你，我在天国祝福你。”他儿子说：“哦，感谢神，没有反对了。”经过多少日子？所以，亲爱的弟兄姐妹，我们一定有苦难，但是不会是长久的。我们有盼望，阿妹吗？而且在这个苦难中，我们是每天可以喜乐，因为我们有神的爱。问这位长者说：“你为什么一定要受洗？”他说：“我不知道，我来这里，我就是很平安，我就是很喜乐，快乐很多很多那一种的啦。”他说喜乐就叫做快乐很多很多的那一种。亲爱的弟兄姐妹，外力主掌权，外面的力量主已经掌权，只要我们愿意全心交托，求神给我们智慧，求神成为我们的随时那个应许的帮助。这段话是约瑟，他被他哥哥卖了，后来他们和好的时候，他当宰相的时候，他跟他哥哥讲说：“你不用害怕，我不会记仇，因为你们的心意本来不好的，你们的心意本来是不善的，但是上帝却是善的，而且可以转化。”亲爱的弟兄姐妹，就是这样，这外力神已经掌权，别人的心意可能是恶的，这里没有写啊，这里翻译的不同版本变成不善是恶的，但是神会使恶的怎样转变？因为神有这个力量，所以我们怎能不喜乐呢？重要的是你需要跟神弥合。我们一起来看一个影片，我们是追求者，我们是这么容易脆弱。你看看你的眼睛，仔细看着，斑斑点点，色彩绚丽，独一无二，都是我创造的。我创造了一切，全宇宙，还有你，我给了你你的一切。我把你造得纯洁、反复，还有每一天我都给你生命。我爱你。然而发生了一件事，你背叛我，你没信任我，你犯罪了。你切断了你与我之间的连结。你虽然活着，却慢慢的死去。于是你追寻其他的东西，好填补你的空虚，可是完全没有用。只让你加速死亡，还使我们相隔得越来越遥远。你在寻找什么呢？我不希望你死。我创造你不是要你被毁灭，而是要你认识我。所以我成为人，成为你们的一份子，成为脆弱的受造物。我曾受诱惑，却从未犯罪。我是为了救你而来。你的罪有那么多，犯罪总要付出代价。
一定有人要死，不是你就是我，所以我承担你的罪，用我的命换你的命，于是我代替你死了，因为我爱你。接着我从死里复活，我就是道路、真理、生命，我是耶稣。我不是为了谴责你而来，而是为了使你重获新生。依靠我，我一定原谅你，给你永远的生命。我爱你。我做的这一切都是为了恢复我与你之间的来往。你愿意跟随我吗？你愿意跟随神吗？我们请起立，我们一起来唱这一首歌。神要他的爱使我们真的能够得自由，他要来拯救我们。我们愿意天天亲近神，以神为乐吗？我们每天就能喜乐。静静地来到你面前，在你爱中我心安恬，求你安慰我破碎的心灵，用你话语医治我生命。你将忧伤变为喜乐，将我软弱变为刚强。耶稣，因你，我重新的力量，从忧伤中我的释放。耶稣是你给了我自由，你流宝血成为我拯救，在你眼里我看到温柔，有你安慰陪着我泪流。耶稣你是我一生追求，我已选择跟随不回头，在你爱里我没有愧疚，你赦免我罪，使我完全的自由。亲爱的弟兄姐妹，主已经给你自由，这是他给你应许。或许你说，主啊，我现在哪里是自由？我被多方面的限制，主啊，我动弹不得，我困住了，我哪里有自由？亲爱的弟兄姐妹，邀请你相信神，相信神，他要通过7方面不同人的对话。更重要的是，只要你亲近神，神就将他的快乐、喜乐赐予给你。你在苦难中，在有限的人生中，却能够感受到有一股劲，有一股暖流，有一股不知道何以我会这么样子的喜乐。虽然我好像还笑不出来，但是我就是有一个把握，知道有人陪我，我不孤单；知道有人是我的靠山，我就是靠上去就好；知道有人会帮我说话，因为主你已经掌权，这外在的所有的一切的压力，主
主你已经掌权，主啊，那些本来要害我们的，主啊，你都能够使这些来转变，成为祝福我们的动力、能力。因为主你有权利，因为主爱你，轻轻地将自己交在主面前，主必要有所作为，就等着看吧。愿主耶稣基督拯救之恩临到你以及你所关心的家人和朋友当中，因为永远不改变，上帝永远不改变，从过去、现在到未来的爱充满你们，充满你们所带到的每一个对象。亲爱的圣灵，从华会师以马内利与你们同在，从这里出去到任何的地方，他永远不离开，要带给你们平安喜乐，也让你们在不管是在困境、在逆境中，就有主满满的喜乐以及盼望，从今时直到永永远远。阿们。请坐。因为他是万王之王，因为他是万主之主，唯有他从死里复活，我要敬拜他，万心要